2022年联邦宪法修正第三号法案今天提呈国会上议院二读和三读。经过半天的辩论后，国会上议院在下午5:45左右，以52票赞同、无人反对，通过了这项修宪案。根据政府早前公布的时间表，预计9月初就能够颁布宪报。掌管国会及法律事务部的首相署部长南都斯里旺朱乃迪在总结环节中指出，修宪案不会影响各个政党结盟的决定，包括有政党退出联盟或是选举后组成联盟都不会构成跳槽行为，因此这些政党议员不需要悬空议席。针对修宪允许议员悬空议席后可以再度参选的决定，部长指出，下议院委员会考虑到保持我国民主的活力，因此决定让议员在悬空议席后有同等的机会可以参与往后的补选。旺朱乃迪表示，修宪案通过后，尽管从法律上有权利要求各个州属跟随中央修法，但是政府还是尊重各个州属的决定，让各州自行修法。而且相关反跳槽法案只会在获得国家元首预准和州统治者同意的情况下才会全面落实。另外，针对各个政党的议员在什么情况下会自动失去党籍而不属于被开除，旺朱乃迪强调，这将根据各党的党章来决定，这不在下议院控制的范围内。根据旺朱乃迪早前公布的时间表，一旦反跳槽法案获得国会上下两院通过，就会提呈给国家元首，预计最早9月初就能颁布宪报正式落实。马新社电视采访报道。